的。姐妹，那个因为每个人对腥味的那个敏感程度不一样，如果说你对腥味比较敏感的，徐州吃烧烤，拿水冲洗一下之后再把水分挤干。在甘南的床上看我直播，我还挺想去甘南的，我还挺想去的。重庆开车过去600多公里。在杭州酒店看，你杭州旅游啊，挺好。特别吃西湖醋鱼啊，我。对，除了西湖醋鱼，其他应该不太容易踩雷。特别吃西湖醋鱼。来，姐妹们，这个雪莲果，我们家的雪莲果跟人参果是同一个商家，都是池宇的。他们就是云南本地的商家，人家有多个水果基地。像这个雪莲果的话，也是他们自己的水果基地，品质嘎嘎好。云南天山雪莲果，它也是一个低糖、低卡、低热量的水果，它的糖分比人参果要低，姐妹们。是的。热量的话，跟柚子那些也差不多。吃起来口感是脆嫩多汁的，跟梨有一点点像，但是的话，比梨的汁水还要多，姐妹们。雪莲果，像你们10月1宝贝出行期间或者出去玩，大鱼大肉哐哐造一堆，有点不太通畅的，你也可以吃雪莲果，姐妹们，嘎嘎通畅。我这2天老拉肚子，吃这玩意儿吃的。我手里这个是350克的宝贝，你看啊，这个是中果，250克，250克是大果，350克的宝贝，就拍中果就行了。对，中果就大果你一次吃1根，我说实话很撑的。是的，中果性价比特别高，16块9到手4斤半，都是跟我们直播间一模一样的品质。大家会等会儿吃哦。为什么不敢吃西湖醋鱼？我们吃过，我们俩真吃过。我俩真吃过西湖醋鱼，姐妹们。我的妈，吃到嘴里面真的后悔啊！那西湖醋鱼还挺贵的，70多块钱一条。不止。当时点菜我们点了好几个，别的菜都吃了了，就那个西湖醋鱼就冻了1筷子，一人冻了1筷子。雪莲果甜的不清甜的，清甜脆嫩多汁的，好好吃。杨桃暂时没有哦，特别好吃，姐妹。但是这个水果它本身的味道就会淡一点点哈，宝贝。你喜欢吃那种齁甜的水果就不用拍它。玉妈妈不太推荐吃雪莲果哈。玉妈妈不要吃雪莲果，宝贝。雪莲果它是偏寒性的一个水果，像我这2天，一天吃1根雪莲果，然后我还吃那几块柚子，我连着姐妹已经3、4天了，一直在拉肚子。到手6根左右，姐妹，它主要是以重量为准。看着和甘蔗一样，甘蔗是有渣渣的，这个没有渣渣，宝贝，这个就是果肉，跟梨一样。你们可以拍单中果尝一尝，宝贝，雪莲果好吃的。是的。这能不穿吗？我天天穿。我说我这是咋了？我说我是不是快来姨妈了？所以说就是一直在拉肚子，拉得我屁股疼，姐妹们。然后 hot 的可以吃，我没往这方面想。能放1周多，就是常温闭光储存，能放1周10天这样的。是的，月亮宝贝，是的。如果你 BM 的话，吃雪莲果非常非常管用。对我来说，比喝西梅汁的管用。到手以重量为准，大概是6个左右，姐妹。给你吃点，你吃点吧，你也去火。我不需要去。你怎么不需要去？我为啥需要去？你看你嘴巴。我嘴巴咋了？乌紫的。那天生的。跟梨的味道不一样，其实它有一点点。喝鲜肉我都喝多了，我都喝免疫了。姐妹们，你有没有吃过那个凉薯？坐月子能吃吗？有点像凉薯，没有土味。坐月子的话，我觉得也不要吃吧。你觉得能吃吗？坐月子？我不了解，我也不太了解。你可以去搜一下，问一下 doctor。问一下白大褂。雪莲果收到货能放10天左右。它这个就是比较凉性的一个水果，姐妹们，雪莲果它是一个比较凉性的水果，有一些肠胃特别不好的也不适合吃这个东西，它不是所有人群都适合吃啊，肠胃特别差的，平时吃点东西不对就拉肚子的，那你吃这个，哇塞，其实我今天点了32万的赞，我根本没有点赞的，今天，谢谢大家。对，还有就是那个，高的反义词有一些数什么特别低的那个你也最好不要吃，它就是比较凉性的，往下走的，它是往下走的。姐妹，你拍下的页面它会有一个那个发货时效，你看一下的，因为我也不知道你是哪一天拍的，所以说我也不确定你的什么时候能发。你下单柚子21块9，你有运费。
那运费8块钱啊。很远呗。比如说福建发东北，福建发内蒙。你在哪里，宝贝？芬芳，宝贝，你在哪里买？那我说实话，收这运费挺便宜了。在北京。那差不多，也差不多。北京、上海的运费就是比别的地方贵。我给你寄过快递，我知道。鸡爪价格对吗？鸡爪价格是对的，26.9块，宝贝。无骨鸡爪。我现在吃的不是鸡爪，我现在吃的是大杂烩。你能拍这种？钵钵鸡大杂烩。上什么？运费2块，那为啥是21.9呢？那你别买了，宝贝，他可能就不想让你买，你别买了。他买的是大果19.9的，那不对。他说他是一把柚子。柚子，那为啥呀？你是买什么服务了呀？你不会也分期买了？上次节目鸡翅在我直播间分期买辣条，每个月还要收他8分钱的利息。柚子多汁甜，谢谢宝贝，谢谢宝贝反馈。不知道，那咱不买了，宝贝，那不买了，你去别的地方，你去别的地方买吧，柚子。那不知道咋回事。但是我知道最近哈。你在干嘛呢，鸡翅？我手没地儿放。你没地儿放，你也不能插我裤子里呀。没插你裤子里，我放你这后面的。你真的，你嘴能不能把个门？不是，我裤子太薄了，我以为你直接放。你直播呢？我说实话，我只是放在他椅子后面。他说我插他裤子里，我说实话，正常人能干出这事儿吗？我哪知道嘛？你说我这裤子太薄了，没什么存在感。我真的太无语了。我觉得你好没边界感呀！我没地儿放啊。他穿的的，他穿的雪王。可不敢乱说哈。穿了哈，这是比较薄这裤子啊。但我里面没关系，我里面还有个高腰纯棉内裤呢。对，昨天回来的。柚子有没有硬心儿或者干干的心儿？没有，没有，宝贝，没有。知道。帮我谈我大杂烩。大杂烩给大家放到1号了。那个大杂烩没有讲卖的这么多。很多人复购吧，这玩意儿我觉得。这个大杂烩哈，姐妹，这个大杂烩贼好吃。周三合家的东西，姐妹们，除了价格稍微高一点，其他的一点毛病都没有，嘎嘎好吃。大杂烩里面有5种荤菜，6种素菜。荤菜有去骨的鸡爪、鸭爪、鸡翅尖，是吧？还有带肉三角骨，还有鸭菌干。素菜有贡菜、藕菜、土豆片、木耳、海带，还有笋。姐妹们，开始卖衣服了吗？没事。他说你卖这裤子。因为我问你们个问题，他如果说真的卖这个雪王的这红色的短裤，你们会买吗？他们真的会有人买？会买的扣个1。我跟你说，肯定会有人买的，我自己都买不到了。我现在有2条，我想再买2条换着穿，我都买不到了。其他的什么那个康帅夫的什么茉莉花茶那些旺仔的啥都有，就没有雪王的了。咋的？他被雪王告了？不知道啊。你看多少一呢？真的会买的。对，他吃的就是1份儿。这是14的，宝贝，14的。内蒙古赤峰的，我是宝贝。姐妹们，这个钵钵鸡大杂烩你就拍红油味儿。是啊。红油味的非常好吃。因为萝卜的话是去过乐山，我们这个钵钵鸡大杂烩就是四川省乐山市发货，乐山的话它是钵钵鸡的发源地，所以味道非常正宗。你足不出户，直接吃到咱们乐山的美食。是啊。正宗的那个川香红油，然后加上一点点麻辣口，加上一点点的微甜。其实也不会特别重的麻辣，它主要是红油的香。加点麻辣口，加点微甜，我觉得这个辣还有红油香。应该是所有的广东人，除了那种一丁点辣都吃不了的人以外，其他人都可以吃的辣的。好吃。他们家无骨鸡爪，他们家所有东西都好吃，姐妹们。周三合家没有不好吃的东西，他们家东西我基本都吃遍了。是的。
这个钵钵鸡大杂烩价格很划算，1000克才39.9块。对，还有我姐。这跟毛肚哪个好吃？好像是发的那个圆通。都挺好吃的，这个价格比毛肚稍微贵一点点嘛。毛肚今天1050克才29.9块，这个39.9块啊。但这个里面，宝贝，啥真假的？你吃你的。软枣猕猴桃，宝贝，我等一下吃。这个里面，宝贝，但这个固体含量很多。搜血完裤子出来萝卜。真的，我说血完裤子，你说。你这抖音认证的，属于是抖音认证的。你们搜也是这样的吗，姐妹？你们点个关注，你们出去搜一下，回来跟我说一下好不好？你们在抖音那个右上角那个放大镜，你搜一下血完裤子，是搜出来是我吗？真的吗？抖音你没事吧？我该开心还是不开心呀？我被抖音第一个打上的标签居然是这个。搜美食主播都不一定搜到我，搜血完裤子能搜到我。挺好的，对，起码有标签了。虽然这个标签可能应该没人会去搜，姐妹们。你觉得？不错。真的是吗？真的是吗？姐妹你们都是吗？自己去做一瓶卖，我怕那个血纹告了。那肯定会告的呀，包告的呀。我差不多2个月之前直播就开始每天穿这个裤子。我上架的价格是29.9，29.9是500克，500克的，39.9是1000克，宝贝。1000克一盒，这么大。这是1000克一盒的，贼大一盒，超级大一盒。我吃的是红油味啊，宝贝，这个红油味好吃。孩子是自己生的吗？你们想看一看我的小孩吗，姐妹们？你们想看6岁的还是6个月的？你咋的非得这俩呀？说实话，这俩抱起来有点费劲，咱换一个行吗？想看生日是9月16的，还是生日是9月28的？想看男孩女孩？想看16斤的，还是想看7斤的？这俩重量相对来说轻一点，好抱一点。他们要看9月28的。哎，9月28的。9月16的在后面躺着呢。这呢，9月16的。给你们去报9月28的。看你直播入迷了，把洗面奶当牙膏刷到嘴里了才知道不对劲儿，那可怪不了我。那可怪不了我。我也干过这种事情，姐妹们。鸡爪推荐什么味道？这个无骨鸡爪推荐川香红油，这个我也推荐红油味，姐妹们，这个也推荐红油味。喝的啥？喝的他们家的新品，他给我寄的新品。哦，他身上好多大水塔墩墩的，柚子什么金银花茶、金银花枝。这是9月28号生日的，今年3岁，姐妹们，4岁，已经4岁了，我的宝宝。这个是我的嫡长女，姐妹们，拿近一点给姨们看一下，近一点。它的脚都是香的。毛肚多久发货？毛肚就是页面时间，毛肚发的要慢一点，因为毛肚工厂在调休，很多工人放假了。自己洗澡吗？不，猫的话得去宠物店洗，小猫小狗都在宠物店洗，我都办了卡，比较多，办个卡划算一点。嫡长女多少斤？我的嫡长女7斤，她只有7斤，姐妹们
还是小坨？它是小坨，它是体重最轻的。我的小女儿姐妹们都已经30斤了，6个月的小女儿已经32斤了。嫡长子呢？嫡长子在外面。3个月。吃的这份多大？我吃的这是1000克，但我都吃了好多，宝贝，这个分量真的很大。你们第一次买，其实拍个500克的也行。3个月5斤有点夸张吧？猫的话，猫3个月5斤真假了？那有点夸张。它3个月的时候才多少斤？才几斤哈？1斤多。1斤多，1、2斤，它现在都17斤了。他那会儿3个月的时候，他是用电子秤，就那种厨房秤称体重。他们要看小女儿啊？他们要看小女儿。你给我抬一下这个猕猴桃，然后你去抱一下它好吗？姐妹们，我在这吃，你去抱。不，你去抱。姐妹们，辽宁丹东的软枣猕猴桃，这个不用剥皮，这个咱们可以直接带皮吃。有一些宝贝喜欢吃猕猴桃，但是猕猴桃上面那个毛会让它痒痒的不舒服，是不是？宝贝，你们就吃这个软枣猕猴桃。是的，它可以直接带着皮吃，而且姐妹很甜。皮的话带一点点微微的果酸，像那种葡萄的那个草莓的那种果酸，但是我们的那个里面的果肉它是纯甜的，纯甜无酸的，宝贝。是的，非常好吃又爆汁，而且它的维 C 含量是那个普通猕猴桃的5、6倍，维 C 含量非常非常高。这个水果平时卖的老贵了，重庆1斤40多，山姆超市100多克50多块钱。卖的非常贵，跟车厘子那些价格差不多。今天我们直播间1斤礼盒装中果才13块5，还给你们发顺丰快递。推荐大家如果送人的话，直接拍大果，自己是可以拍中果哈，姐妹们。是的。我礼盒帮我拿一下，外面。这个需要放手吗？这个需要放手，因为这个皮薄的跟比纸都薄。这个如果直接给你发软的，你收到货全部都烂掉。它皮很薄很薄，你就箱子里面这样放着，宝贝，不用去管它。2、3天它就熟了，熟了去吃。除了果皮带一点点自然的果酸，果肉是不酸的。这个是大果，姐妹们，大果2斤装，上面一层，下面一层，包的特别特别好。你瞅瞅这礼盒包装多用心呀，姐妹们！整个抖音上面没有第2家做这种机制的，还给你们升级顺丰快递发货。顺丰把它快递单直接贴到盒子上了，但它盒子外面，宝贝会有一层那个膜呀，你把那个膜撕了直接送人不也行吗？我的样品也是这样倒的，但它外面还会有一层膜，你把那膜一撕就这样给人也行啊，感觉还是很完美的呀，咪猫过来。不用削皮，不用削皮，它的皮非常薄。过来。你就直接带着皮吃，然后它除了普通猕猴桃的味道，哎呀，撞到头了，还有一点葡萄和草莓的味道，姐妹们。这是我的小女儿，姐妹们，她才6个月，她已经32斤了。这个是我的小女儿，她是全家最小的。我当小男孩养了1个月，还是直播间里的人看出来她是个小女孩。我当小男孩，我养了1个月，我给她买衣服都买男孩款。我买公狗款。哎呀，给你们看一下有多大。给你们看有多大，姐妹，你看。来，风走开。哎呀妈呀，太沉了。他的头发好狂，他还在尴尬期呢。立起来，耳朵别平着。来，咪蒙，给姨们打个招呼，咪蒙，给姨们打个招呼，来让姨们点关注。什么品种？不知道什么品种，还是我捡到的，姐妹们。7月10号的时候捡到的，它现在的体型很像那个边牧，确实长得不像女孩是吧？我也觉得，我也觉得不像。而且姐妹们，我晚上的时候，我俩凌晨的时候，我们2个人哈，出门去喂流浪猫遇到的它，然后它当时特别潦草，身上全部都是泥，还有那种胶。它在那个废弃的工地里面，就是废弃的工地门口那边有流浪猫出没，铁皮旁边。然后因为那几天在下雨嘛，我怕它被水冲走，我就把它带回家了。然后回家我就想说给它洗个澡，结果那个洗不开，我就把它毛剃了。第2天，你们天一亮，我就带它去那个 hospital。推荐多大的果子？自己吃的话，宝贝可以拍个中果，但我觉得这个大果好像更甜一点，宝贝。推荐大果哈，推荐大果，特大果也是没必要，买个大果吧。那个我就问那个 doctor， 我说这个是公狗还是母狗啊？他斩钉截铁的跟我说啊，这是个弟弟。
他说这是个弟弟，我当弟弟养了1个月，姐妹们。哇塞，还在他那里打了3针疫苗，我现在都怀疑那疫苗打的行不行啊，靠不靠谱啊？我这个就是大果不会，这个就是大果。我感觉来福瘦了，庸医减肥成功。怎么连公母都分不清呢？我真服了。可能他就没有认真看。没有认真看。对。没必要绝育，绝育不是非得绝育的效果。我觉得不想给它绝育，因为它本来就是个大型犬，它如果绝育了，它的体重就会容易变得很重，那样的话，它的髋关节容易出问题。我的保护措施就好了。来福就是绝育完之后才开始疯狂长胖的，以前它精力特别旺盛，现在它下楼拉尿完它就要回家，我觉得一点都不健康，还是不要绝育了。果肉会基本上接近纯甜，然后果皮会带一点点这种类似于草莓的那种酸味儿，莓酸味儿。草莓蓝莓。为什么绝育会变胖？因为它没有那些其他的欲望了呀，天天就想吃东西。土松吧，有一点点像土松哈，姐妹们，有一点点像土松，但它比土松的体型要大。我最近土松比它矮，不知道是不是6米6那个啥啊？就这段时间，我就发现啊，我感觉我越看买的中国有些酸，放一放能好点吗？宝贝，你如果觉得酸，你把果皮儿去了吃，它就是纯甜的。那个酸是来自于它的果皮，就像葡萄皮儿一样，也是带了一点点自然的果酸，因为它没有打糖，姐妹们。是吧？还有嫡长子没看到，我的嫡长子也30斤。你们看一下。哎呀，他没有30斤，他瘦了。他瘦了。他瘦了，但应该也还是有30斤的。哇！我的嫡长子跟我长得一模一样，来福，跟我长得一模一样，姐妹们，跟我的眼睛、鼻子、嘴都长得很像。他其实长得比咪蒙像女孩子。他更像女孩子。他之前被路上被别的那种养柯基的以为她是女孩。这个他不能吃吧？我不给他吃。鸡爪会腥吗？我吃觉得不腥，宝贝。吃完后如果吃起来觉得很腥的话，可以售后。嫡长子是买的，你们可以猜一下嫡长子的身价。这个是我给我姐买的。软枣猕猴桃宝贝后面应该没有了，它要过季了。2K 多了，姐妹们，它是我在我们家那个5线城市买的，5线小城市，而且是19年的时候。谁？我刚刚大学毕业。大学毕业，姐妹们。谁？不叫了，骗不到他了。7张，姐妹们，他是7张，他的身价是7张。还有点口臭，我发现。谁没点口气呢？不很正常吗？主要是你刚刚他叫了一下，口水喷我脸上。过几天还有软枣猕猴桃吗？过几天应该没有了，姐妹们。它这种果期会比较短。果期比较短。去外地就不能回来了吗？姐妹，不刷了。嫡长女叫妹妹，宝贝，嫡长女叫妹妹。还有什么辣条？我要吃辣条。又到了一天最开心的辣条时刻。另一个是什么小狗？另外一个是个串，不知道是个什么玩意儿。不知道是个什么玩意儿，姐妹们。管它呢，其实我养这些东西也不太看品种呀、品相啊这些，姐妹们，你们养猫养狗会在意它的品种啊这些吗？我不太在乎，我比较在乎缘分。只要是我养的，我就会觉得它长得很可爱。别人养的我也觉得很可爱，我就比较喜欢这些东西。怎么不长痘的？哇塞！我现在把妆给你都不用卸，宝贝，你看不到吗？这里1颗、2颗、3颗，这边还有，下巴这里长了好几颗。在乎是不是？在乎也很正常，宝贝，在乎也很正常，不在乎也很正常，我就属于不在乎的那一类。养4个孩子，每个月开销大概多少？大概2K 吧。不能让我妈听见。2K 多。来福你之前算过？来福自己1个月就要花将近1K，还不算那个给他买衣服那些。然后你说那个妹妹，他们俩加起来1个月可能顶多花7、8万。他俩1个月
顶多花那些。米某的话，他吃的比来福还多，我怀疑他可能花的比来福可能差不多。米某吃的比来福多，洗澡比来福贵。本来他比来福便宜了。为啥来福花这么多？不多吧？因为他是嫡长子，他的偏爱比较多。说实话，瑞士拜都没有这么多偏爱。因为瑞士拜没有那么多花钱的地方。瑞士拜不爱吃那些罐头，但瑞士拜只吃冻干，冻干吃太多就会长胖。哎，不是去外地吗？他咋一直在刷呀？我都回答好多遍了。我也想说，姐妹有没有一个可能，我有一个词儿叫做回家？这咋的？我就不能回家呗？他昨天回来的呀，宝贝。他我国庆完事之后他才去。我出门了，我就不能回家了，是不是？有没有可能有2个字儿叫做回家？他不是去工作吗？他不是被拐卖了，宝贝。我不是我不是被叫去缅北了，回不来了，你懂吗？他又不是去的缅北，他去的江苏。那他这次的话，他也不是去工作，他这次就出差而已，去那边看一下什么情况。不出去玩吗？没有出去玩。懒得出去玩，你们打算明天带着我妈、我姐还有我的小狗，找个那个山上去露营。对，哪里都是人，山上人少一点，然后找一个那种人少一点的山头，让他们跑一跑，让狗跑一跑。不出去旅游是对的，到处都是人，主要是也时间不多，鸡翅就这么几天假。能不能卖开胃丝？开胃丝，这个丝儿也好吃，宝贝，这个丝儿也好吃。这个丝儿不仅开胃，还不辣味。藤椒辣丝儿，我1天1包，姐妹们。陈小乖家他们家鸭翅也好吃，然后他们家这个规格哈，里面是有4个类型的辣条，我推荐你们就拍这个辣丝儿，或者辣丝儿加辣片儿，那个辣棒和辣条我觉得不大好吃。说实话，辣片辣丝儿好吃。我觉得他们家这个比霸王丝儿好吃。这个真的这个宝贝比霸王丝儿好吃，这个太好吃了。商家1包样品都没有给我寄，这是我买的，他也没给我报销。第一次我买了1单那个4种的，然后我第1天你们吃这个丝儿我就惊艳了，我就比霸王丝儿好吃多了。我让鸡翅直接给我拍了8包，姐妹们，我让鸡翅直接给我拍了8包。对，霸王丝儿，就这个丝儿。抖音让我分期买了，然后他还不给我报销。今天打雨架了，胳膊酸胀胀的，正常宝贝，正常。你打的第几针？第3针是最疼的。棒一般般，丝儿最好吃，姐妹们帮我弹一下链接。丝儿最好吃，姐妹们，他们官方旗舰店13块94包，我们直播间11块94包。啊，别介。萝卜自己给你们补贴的，11块94包，超级好吃。小猫小狗会打架吗？不会的。来福会凶咪某，来福会凶我的小女儿，其他都很和谐。他就不喜欢狗，姐妹们。来福不喜欢99%的狗。100只狗路过他的身边，99只他都不得意，他顶多就喜欢1只。我吃的是啥？我吃的是辣丝儿，宝贝，这个辣丝儿麻麻的，辣度的话就是一个中辣，重点是它麻，吃着很爽，而且姐妹们辣嘴不辣胃，辣嘴不辣胃哈，你们放心，带一丝丝的微甜，宝贝，嘎嘎好吃。它的胸脯给你们保证，这辣丝真的巨好吃，而且这1包100克，分量老大了，1包宝贝净含量100克。不能吃辣的人能吃吗？不能吃，有多不能吃辣？麻辣王子你能吃吧？麻辣王子的微麻微辣你能吃，这个就能吃。麻辣王子不能吃吧？这个吃不了。来福是柯基，嫡长子。来福姐妹们，来福唯一喜欢的1只狗就是鸡翅他姐姐家的小腊肠，他喜欢黑皮的辣妹。然后他还把别人凶了。他喜欢黑皮的，黑色毛发的，还不能是长毛，毛得短一点，然后呢还得矮一点，不能太高，腿太长。
它喜欢那种黑皮萌妹。得小脚皮。公狗也不行，公狗黑皮它也不喜欢，它就喜欢黑皮萌妹，或者是那种小博美，球形的那种白白的小博美，小个的那种。小那个母的小西高地啊这种的。西高地它不行，西高地它也不行，它见了就凶。上次有一只那个黑的斗柴，它还可以。那斗柴小母斗柴可以。对，小母斗柴也是黑的，所以我总结出来什么，它就喜欢黑狗，它喜欢黑的小的母狗。来福是小狗。2个不吃了。只想要辣丝儿和辣片，你要不然拍2单，你一单拍辣丝儿，一单拍辣片呢？不能这样组合吗？那你就只拍辣丝儿，宝贝，那就只拍辣丝儿，这辣丝儿最好吃。绝育了。绝育了。本来想着说绝育会不会脾气好一点？没有，其实也还可以了，但还跟以前差不多。我们家狗讨厌世界上全部狗，它觉得自己是人。对，来福也有点这种感觉。而且来福就是这样的。而且来福他是感觉自己是主持公平公正的那种感觉，他不允许这个家里面有任何人是站在高处的，他不允许这个家里面有任何人2个人是贴在一起的，他不允许这个家里面有任何人是背着对方的。把门关上，去把门关上。我不想关，那就关一点。辣条好吃吗？辣条没有这个辣丝儿好吃，宝贝，没有辣丝儿好吃。我跟你们说，姐妹们，我和鸡翅，我俩想抱一抱呀什么的，都不能当来福的面，他不让。你看到啊，就是看我给你们示范一下，这样好，这样还行。你要站起来，因为我现在没有。有站起来，我站起来之后，姐妹我们2个人贴，来福就不让，你们信不信？你看哈。哎，今天咋回事？他今天怎么让呢？他怎么了？平时都不让的呀。平时姐妹们，他不让。谁欺负别人，他也不让。对，我打鸡翅一下。哎呀，他不让。他不让打，就觉得大家都要 peace 一点，这个家里不能有任何的肢体接触，大家都是独立的，就只能摸他。人和人之间互相就是这样打闹，他不让；抱一起他不让；亲嘴他也不让，他都不让。哎呦，咋的？你盯着我手干嘛？你妈打的我。啥都不让。奇葩吧，宝贝，特别奇葩。而且还有这种玩法啊，比如说我们就是萝卜手上拿了一根那种竹条或者是啥的，拿这个衣架指着我，他就会跟我站在一块儿。他不让。他不让。来福什么品种？柯基。汉买呢什么时候可以发货？除了毛肚，基本都是48小时，宝贝，就毛肚慢一点。是的。7号人参果是大果吗？你帮我看一下。是的，7号是大果。7号是大果，宝贝。27块9的是大果。对，他就是这个家里的判官，真的是这样的，姐妹们。瑞士拜他有时候喜欢咬那个塑料，咬那种沙的那种声音。瑞士拜那个来福一听立马冲过去，汪，也是。他是个家里的保安，然后我的那个大门上面都得贴着，不要敲门。他天天敲门，他也要叫特别凶，叫的人心脏病都要犯那种。我之前有段时间，因为他在家里面叫，有时候姐妹们，比如说凌晨的时候，我们2个点外卖，买点饮料啊，买点啥的哈，然后那个外卖员就要敲门，他就叫，楼上楼下都能听见，都被投诉了。我就说要不要给他送去那种学校治一治他的这个问题，就是让他们给校正，但是我又不忍心，他们说那种学校大部分都会打狗的。而且我发现他最近好像比之前明的。1号辣条好吃吗？超级好吃，宝贝，超级好吃。推荐1号的辣丝儿啊。推荐辣丝儿，可以去找专门训狗的，对，就是那个。我们小区有一个邻居就训狗。我们小区有个邻居就是训犬师，但是不知道具体实力咋样啊？好像抖音上面就有一个人特别靠谱，叫巴克一家。鸡翅我俩关注那个人好久，但他们有点远，在北京。然后我加了他们的那个绿泡泡，他们偶尔会来成都，最近的就是去成都开课，可以把狗带过去报课。
那个我觉得是挺科学的，挺好的。关键是没见他打狗，他好像不打狗，他就是真的是有门道，他了解狗的行为，他了解狗的想法。我们是成都人，我俩没有一个是成都人，我俩也没有一个是重庆人，我是内蒙古的。哎呀，再吃个雪莲果嘛，有点辣。哎，再给我削皮刀呢。我后面的是狗吗？你是认真的吗，宝贝？你是认真的吗？哪里像狗？抱起来看看。啊，我让你吃了吗？你就吃。我买的，我不能吃。啊，对，那你能吃。你这人真搞笑。真的，你看他护食，真的他护食啊。有时候我说你们还不信，他真的护食。我自个儿买的，我还不能吃。你不是给我买的吗？其实你看我今天这个时间，我还能在生鲜榜第10名呢。说明真没什么。我平时这个点儿我根本都上不了榜，然后到后面的话就不咋卖货。你不要逗吧他，你给他抱起来。哎呦，你看抱respect，来福也不让。对，这样抱，超级可爱。超级可爱，姐妹们，超级可爱，特别可爱。我总感觉他又胖了。很可爱。犬子再瘦几斤，我发现他越减越肥，我越想给他减肥，他越要胖。他得买个收腹裤了，感觉收腹的提臀的那种裤子。再吃啥？我要吃雪莲果，好吃，淡淡的甜，水水的，很解渴，很解热。我的妈！我这衣服废了。情绪稳定，对，他情绪很稳定，可以随便撸，可以撸，可以亲。猫咪说你咋不穿收腹裤？你真了解他。美瞳是啥？美瞳帮我弹一下。美瞳给他弹链接喽。美瞳宝贝是幼态黑柴，这个链接的幼态黑柴。这个美瞳，我自打23年的时候开始做这个账号，我就基本一直都在戴。我发现我就戴这个美瞳哈，上镜就很好看。他又把我窗帘打开了。幼态黑柴宝贝，我喂了猫猫啥呀？你也想知道？就是猫粮、冻干。他喜欢吃猫粮、冻干，他不喜欢吃罐头。他不喜欢吃罐头。要想给他减肥的话，就得让他吃罐头。罐头适量，没那么容易胖。但他不吃，我给他把他们俩小时候很喜欢吃罐头，长大了不知道为啥就是不爱吃。我怀疑是不是吃腻了，而且是什么品牌的罐头都不吃。我们买了好多牌子给他吃。我买了好多牌子，姐妹们，我把市面上的那些进口的、国产的、口碑比较好的罐头全部都买回来，我挨个给他试，他都不吃，我全部拿去喂那个小区里的流浪猫了。我都拿去喂流浪猫了，他都不吃。 3号、11号谁更好吃？如果说喜欢吃种类丰富一点的，拍3号；喜欢吃毛肚贡菜的，咱们就拍那个11号，因为3号链接是没有毛肚的。这猫是买的吗？领养的。领养的。它是我俩一起养的第一只宠物。我还印象挺深刻的，去接它的那天，是我们从萧山区，杭州的萧山区，去到了拱墅区，杭州的拱墅区。光是打车都打了1个多小时，然后后来接上它之后，它全程一直在叫，喵喵喵喵喵，啊我的叫，还堵车，叫了1个多小时，到家，它那会儿只有这么大一点。哎呦，那个手机呢，可以给他们看一下，它就这么一小坨，
姐妹，你们想不想看小时候的 respect？ 只有这么一小小坨，1斤都不到，就几百克，很小很小一只，超级萌。然后它就小的时候喜欢趴在鸡翅的头上，我的肚子上面睡觉，趴在鸡翅的胸口这里，趴在我的肚子上，或者趴在鸡翅的头上睡觉。它现在晚上还喜欢趴在我的肚子上面睡觉，只要我不赶它，它能一直趴着。但是我一般会赶它走，因为它现在17斤，它趴在我的肚子上，我想吐。我每天下播之后，我都特别饱。我躺在床上，它有时候一跳就跳在我的肚子上，我就差点吐出来，姐妹们，真的。所以说，我是最希望它瘦下去的。是啊，对健康也好，对我也好。它现在基本每天睡觉之前，我都要驮它一会儿，我都要驮它个10几分钟、20分钟。这个雪莲果啥味道？雪莲果的话，它就是像梨，但是的话，甜度比梨还要低一点点，清甜的。是吧？萝卜做吃播胖了吗？那必然是。那胖老多了。掉毛严重吗？还好呀，我们家的猫猫小狗掉毛都不是很严重，因为我平时都给它们喂鱼油的。旁边有个排插，你可以当个参照物，它还没这个排插大。看到了吗，你们？就那么小一个。换的那种低脂的猫粮控制，生病出血找不到血管，好嘞。低脂的猫粮是不是？哦，是也可以。但不知道吃不吃。它这张照片还是挺那啥的。那么小。就跟你巴掌差不多大。就很小一个。对，得预防胰腺炎似的，太胖了就是不健康。但是其实它17斤也是因为它骨架大，我觉得它也不用瘦特别多，它瘦到个12、13斤也就可以了，因为它的骨架就是比普通的那个猫要大。这张照片我挺丑的，但是它是真的挺那啥的，它真的就趴我头上，真的不是瞎说的，姐妹们，它小时候是真的趴我头上的。这是新养的小猫吗？这就是它呀，就它小时候啊，就是它小时候啊，宝贝。我们两个养的第一只宠物。我们两个当时都很宠它的，就是很喜欢，格外的就是喜欢。后面养妹妹也是为了给它做伴儿。妹妹这个眼神太绝了。后面感觉我们两个上班的时候，它在家里面会孤单，就给它买了一只妹妹。哎，妹妹小时候是真的太可爱，跟那种布偶一样，就那种小玩具一样。妹妹小时候真的长得像假猫，玩具猫。我俩是这么投缘，都喜欢宠物和鸡翅打认的，就在杭州上班的时候认识的。那个时候他当主播，我当他的运营。他们俩仨月的时候。吃的这个有吗？帮我弹下牙齿。妹妹现在咋样？妹妹刚刚有抱过来看。妹妹现在也还是很可爱。但她有点打结，等会给她梳了毛。能看看吗？你可以再抱一下妹妹给他们看吗？他们俩那会儿小时候都趴肚皮上面。他们两个都趴在我们的肚皮上面睡觉。当时我们住了一个30平米的出租屋。当时我们住了一个30平米的出租屋，姐妹们。妹妹小的时候。哎呀妈呀！他是最近换毛吗？感觉好容易打起来。但是我觉得特别幸福，我当时真的感觉好幸福。那个时候我们两个其实上班，说实话也挺苦的，就是挺累的，一个星期最多休息1天，1个月最多休息4天，没有什么法定节假日这些。毛真长，它就是长毛猫。姐妹们，这个是鸭翅，天顶香的老卤大鸭翅，
9.9块10包，收到货支持试吃1包，收到货支持试吃1个，宝贝，试吃1个觉得好吃留，不好吃可以退邮运费险。他们的鸭翅肉又大，个头大，肉质紧实，而且去毛去的很干净，全部都是人工去毛的，上面一根那个鸭毛都没有，品质又好，口感又好，追剧吃呀，看电影吃啊都可以，姐妹们。这个妹妹辣不辣？香辣的会有一点点辣，是的，卤香的一点都不辣。你看姐妹们，这品质到手10个，9.9到手10个这么大的鸭翅，宝贝，看，品质嘎嘎的，你看这个肉多紧实。大品牌黑标旗舰店。我觉得妹妹这张特别可爱。然后我拿 CCD 给她拍的。真的感觉她小时候跟着那种小。现在下单的话，毛肚宝贝应该会慢一点哈，毛肚发货有点慢。啊。敢买吗？都是科技狠活，你不敢买，你不买就是了，宝贝。你每天吃的，你敢说没有一个东西是？你的酱油里面都有科技狠活的。啊，酱油，你如果说你说你买那种没添加的酱油，那你怎么着？你呼吸的空气那也有科技狠活，说实话。敢吃就吃，不敢吃就不吃呗。但我觉得妹妹最那个啥的还是这张照片。有没有兔肉？兔肉没有，姐妹，我跟你们说，兔肉的话，我们2个还是吃的挺多的，因为重庆、川渝这边的话，冷吃兔、椒麻兔、手撕兔，各种兔子，还有那个什么那种兔肉火锅。是的。但是我发现哈，只要是给你真空锁鲜了，然后给你打包发货那种兔肉，收到货吃起来多多少少都会有一点那个腥味儿，那个兔子很容易有腥味儿，姐妹们。我觉得妹妹最可爱的还是这张照片，躺在怀里面的这张。妹妹是真的特别可爱，妹妹在我心里是全世界最可爱的小猫。就是它是一眼就能看出来是一个小母猫。很可爱。你看他们直播吃兔肉挺香，是不是？那个确实好吃嘛。每个人敏感程度不一样。那个，如果你对腥味很敏感的话，你买那种网上买的兔肉，收到货就会觉得有腥味的。妹妹睡了吗？没有，她在那里，偷偷观察。有人对鸡爪是破价，宝贝，鸭翅推荐，我觉得卤香的更好吃。我觉得卤香更好吃，姐妹。9.910个，收到货支持试吃1个。你担心不好吃啊，宝贝，你收到货你随便试吃1个，觉得不好吃可以退邮运费险。现在上让它毛肚吃到武汉能到吗？不能敢保证。不一定，姐妹不一定。因为毛肚的话，因为它现在主要是上那个工厂工人放假了，它每天产量比较少，然后这个东西吧保质期比较短，它不可能给你发库存货，它得现做现发，所以说不一定到时候能发得出来。respect 是弟弟还是妹妹 ？respect 你们猜呢，姐妹们？你觉得她长这样，能是妹妹？能感觉是弟弟还是妹妹？他一看就是个哥哥，他一看就是个弟弟。那 respect 真的也很可爱。老欺负 respect， 我没欺负他。他只是没在镜头里面欺负我。说实话，平常 respect 比起怕我，他更怕他。你拉倒吧。就是我所说的怕，不是那种怕啊，他怕我很正常，但是 respect 到他手上特别容易增长，不容易增长，是必会增长。因为我喜欢吸它。一共几个？4个。不会再养了，我妈说了，我妈不让，我妈说以后会呼吸的东西一个都不让我往家里面带了。那我也可以。本来姐妹们之前我们2个养了2只猫1只狗，我妈他妈2个妈都不愿意，已经觉得是极限了，经常就是吐槽。然后我捡到咪蒙之后，因为咪蒙它是一个意外，姐妹们，它是一个意外，我哪能想到我还会再捡1只狗回家，还是只大狗。我刚捡到它的时候，它只有11斤，结果它越长越快，不到1个月它就20斤了，现在已经32斤了。然后我妈听到之后，姐妹们就非常的觉得，就让我一定要给它找领养，把它给送走。然后鸡翅他妈妈干脆就把它拉黑了，阿姨直接把鸡翅给拉黑了，气的。给鸡翅气的，给他妈鸡直接把鸡翅给拉黑了。后面过了好多天才把它拉回来的。
然后我妈来了之后，看到咪蒙就觉得，哎呀，咪蒙也挺可爱的，就是房子有点小，这要是住农村大院儿，养了就养了，也不把它送走了，她觉得挺可爱，挺好的。咪蒙，她就觉得我们两个现在那个直播也不稳定，养活自己都有问题，还养活这么多乱七八糟的，多花钱呢。然后又把家里搞得都是毛，脏脏的。为啥呀？他们不是也没和我们住呀？他们是觉得我们两个养这些东西精力有限，花钱又多，然后又没用。他们觉得这东西也没啥用，以后要生小孩，他们那一辈的人就会觉得姐妹们生小孩的话，家里就不太适合有这么多的宠物嘛。你有1只2只就了不得了，你还整这么多只。我妈都跟我说过不止1次，那到时候你以后生小孩，他们都咋整呢？你怎么处理呢？我说我能怎么处理？我说我就这么处理呗，就养着呗。到时候生个小孩给他们玩，让他们帮我带。给我妈气的，给我妈气坏了。当时我跟我妈说，我说要是哪天我要是怀孕了，你们就要把那个我的小猫小狗送走，我就把孩子打掉。本来就没问题的，这本来就没问题的。小孩子跟宠物一起养，它的抵抗力还会更好呢，是不是？其实怀孕之所以会有说不能有毛，检查好那个寄生虫就好了。就是弓形虫，你只要没有弓形虫有啥呢？对，而且本来弓形虫你只要我吃300克的吗？你只要不直接吃它的粑粑，也不太有机会感染。所以说他们这个300克那个是一大包吧？是不是？我这个是宝贝，就是9块9 10个，300克的，它规格都是一样的，就是分量不一样，个数不一样，300克的个数更多一些。是的，他们这种纯粹就是被那种毒营销给害了。这意思嘛，你们可以9块9拍个10个尝一尝，觉得好吃有不好吃对。明天播吗？明天不播了呀，我休息了，我也要给自己放几天假了，姐妹们。怎么还在吃啊？今天多跟大家聊一会儿天。我就直接当时我妈说这种时候，我就说你们农村的时候就家里面没猫没狗嘛，那你怀孕的时候咋整？放几天假，放个3、4天吧，不会就放了吧。今天流量不好，今天流量挺好的吧？没有不好，姐妹们，你们记住，就是不用说啥流量不好，你们就每次来就说，哎，今天流量真好啊。确实也没有不好啊，今天还上到了3万人呢。咱们得逼车。还好啊，你咋比我还那啥？但是今天卖货卖的一般，今天卖货卖一般，因为大家出去玩了，然后加上有很多怕收不到，今天卖货卖的不咋地，没有前几天好。但还好，我知道今天肯定会是这样的，但是我还是来直播了，因为我觉得我昨天的话，我都没有说我今天休息，我万一今天不播，你们都在等我，我觉得很愧疚。2个人吃3斤软枣猕猴桃会放快吗？不会，那个软了之后你放冰箱都行。只要姐妹那个猕猴桃，你记住，你洗完的你都要吃，你没洗的你就放冰箱保存，就不容易坏。但是洗过了之后就是比较容易坏。面包之类的可以当早餐，姐妹可以看一下下方小黄车的15号链接、14号链接、13号链接、12、13、14、15，这啥都可以当早餐。让对象露个脸，那你来吃会儿吧。其实你再吃10分钟，我们下播好。不吃了吧？鸡翅，救救我呀！不是救救我！哦天哪，你把我的衣服裤子都勾出洞来了。不是吧？吃一口吧。哎，优秀嘿，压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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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们有没有刷到过，姐妹们？应该这样，他头都露出来。那个打年糕，Japanese那个打年糕。优秀嘿，压抑，优秀嘿，压抑，优秀嘿，压抑，有没有刷到过？我觉得老魔性了。这猫也挺难的。是的，它没有一口肉是白吃的。4号下单什么时候到？4号链接姐妹，
拍下的话，它现在应该是48小时之内发货。发货的话，到全国基本上都是一个近一点的2、3天，远一点的3、4天。应该国庆期间还是能收到的啊。10号链接那个鸡爪有腥味吗？没冰箱咱就尽快吃。10号链接的鸡爪不就是我的？少买点，买个2斤。10号链接的鸡爪不就是我的满山蝉吗？你之前买的就是那个呀，宝贝。就是咱之前买的那个呀。他们家马上就要不做鸡爪子了，所以说现在最后给他搞一波破价。对，他就是以后抖音线上他们就不卖这个五谷鸡爪了。在重庆的话，基本上拍的话，国庆期间都还收得到。吃饭还是吃猫粮？吃猫粮加冻干，然后狗的话是吃狗粮加鲜食。好想你，开学后第一次看我直播。可是我明天又放假了，我就不直播了。吃的那个叫什么？明天要休息了。纯客是吧？那个猫粮叫。纯客，还有那个弗列加特。纯客。毛肚开了就要一次性吃完吗？最好一次性吃完，不然它就是容易啥，你知道吧？你不一次性吃完那个毛肚，它容易变咸。休息几天，3、4天吧，姐妹们，3天吧，3天吧，休太久也不太行。3天吧，差不多5号再回来直播。哎呀妈，要收东西了。收东西，明天我们一大早出发，去金佛山。有没有重庆的宝贝？咋的？金佛山还想偶遇啊？要去金佛山露营，还别偶遇了。我明天不打算化妆。我的眼睛也该休息一下，姐妹们。我最近戴美瞳戴的，我那个眼睛非常的难受。我就想这2天我都不想化妆了，我也不想戴美瞳了，超级难受。晚安呐，姐妹们，找工作好难，那确实是，我说实话。毛肚是预售，找工作确实能放10来天。毛肚应该会一直有，但是这个机制应该没有了，后面会卖别的机制。你难，宝贝，别人也难，所以说就是，所以说大家都一样，所以说就都不用很难了。如果你一个人难，那叫难；如果大家都难，那个就不是难。那个就是常态。就没关系。如果你真的能找到好工作，说明你就是非常的厉害，说明你就是人中龙凤。如果你找不到，那你也是很正常的，宝贝，那你也是很正常的。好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等之后再来，可以的。5号还有鸡爪吗？5号没有了，宝贝，5号没有了。它这个鸡爪子，反正就是卖完活动就结束，没有就是没有了，随时的。来，我下播了，姐妹们，柚子收到的超级好吃，是不是？谢谢宝贝，谢谢宝贝反馈，你讲话真的很有人生道理。那也没有吧，晚安呢，姐妹们，晚安下小雨，那我们就过2天见了，好不好？晚安依依，晚安月亮，晚安好想养老，晚安珊珊，晚安 Lucky 青，晚安梦梦，晚安江婷，晚安胖大福，晚安小东梨，晚安默默，晚安小周，晚安莫莎，晚安豆豆，晚安阿念，晚安 girl， 晚安风景，晚安陈大头，晚安云深入林，晚安少生气，晚安小狗，晚安小猫，晚安猛男，晚安叶薇桃，晚安泡沫，晚安胖胖，拜拜，姐妹们，过2天见喽，拜拜。